感谢宾士 W204车主来电更换 SA 雨刷细胶条。我们现在喷水是说，它来的时候玻璃很会跳动。那我们现在换完我们的 SA 雨刷细胶条之后，它刷起来很顺畅，然后刷起来的那个玻璃的透视度很干净。大哥，这样 OK 吗？OK 吗？车主反应是 OK 的，谢谢。